伟，我让你给我买的 LV 呢？没买，没买。有钱给自己买零食，没钱给我买包是吧？我花我钱给自己买东西，这有什么问题吗？不给我买是吧？让你吃，让你吃，让你吃。你有病吧？我告诉你，赶紧去把那个包给我买了，要不咱俩就分手。那就分。两位先冷静冷静，咱们还是好好聊一下吧。能说是发生盘点那些三观不正的女人。了什么吗？昨天我俩去商场买包，人家柜姐都服我半天了，她说不买就不买了，扭头就走了，你知道我多没面子吗？哪条规定说试了之后就必须得要买？再说了，你有没有面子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告诉你，现在立刻马上去把那包给我买了，不想成为别人眼里的笑话。你要不想当笑话，你自己掏钱买呀。不是你还是不是男人啊？这么点要求都满足不了我？我怎么就不是男人了？自打咱俩在一起之后，我满足你多少次了？就这一次没满足你，我就不是男人了是吗？那你就别在这跟我废话，现在就去给我买。你拿我当提款机了？几万块钱的包，你说要就必须得买，我连考虑一下都不行吗？不就是5万块钱吗？你需要考虑这么久吗？你当老子钱大风刮来的呀？我得养车、养房、养父母，还得养你这个闲人。你张嘴就是5万块钱，我欠你的呀！这不都是你应该的吗？你要是连这点钱都没有，凭什么要求我跟你在一起呀？什么叫我应该的呀？你一个月才4000多块钱的工资，你想背个5万块钱的包，你怎么想的呀？那我追求自己想要的生活怎么了？我告诉你，这个包你不给我买，外面有的是人抢着给我买。那你就别在这缠着我，谁能给你买，你找谁去啊？我就是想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就你一个农村出来的，离开我你还能找着谁呀？不是农村出来的怎么了？你身上穿的用的哪个不是我农村人给你买的呀？你别在这跟我扯这些没有用的，我就问你，这包你能不能给我买？行了，我今天就再大度一回，我就不跟你分手了。真不用你大，当你3番5次提那些过分要求的时候，咱俩的感情就已经走下坡路了。咱俩分手吧。不是，我已经给过你一次机会了，你别给脸不要脸啊！机会，老子不稀罕。就你这种嫌贫爱富的女人，趁早滚远点。你怎么说话呢？下次你再找男朋友的时候，先看看你自己几斤几两，光想着空手套白狼，别白日做梦了。王思维，滚！教堂的百合不会亲我呀，就像我配不小心放下的他。哎，咱这婚到底还结不结了？结什么婚？跟谁结？狗吗？你怎么喜欢吃是吧？我让你吃。不是你有病吧？有意思吧？再给你一次机会，马上跟我和好。我告诉你，别在这胡搅蛮缠，赶紧滚！男士，你先冷静一下，大家还是好好聊一下吧。可以说说发生了什么吗？本来我俩10月份就应该结婚的，结果他说不结就不结，你是不是人呢？我不是人，你对我家里人干点破事，咱俩到底谁不是人？可以说说具体发生了什么吗？上个月我妈跟我说她腰疼，我工作太忙了，我就给她拿了1万块钱，让她去给我妈买个按摩椅。结果呢，她可倒好，花了100块钱买了个摇椅。那100块钱摇椅，你妈不也挺做的不也挺起劲吗？再说我是不是帮你省钱了？你别把自己说的好像多懂事一样，我那钱是拿来孝敬我妈的，不是拿来给你对方用的。你妈都多大岁数了，给她花那么多钱有用吗？我花你1分钱了吗？那都是我自己挣的，我想给我妈花多少就花多少，轮得到你来指手画脚吗？我是你女朋友，我帮你管钱有什么问题吗？你快闭嘴行吗？咱俩在一起这么久了，你对我家里人一直没个好态度。那阵子我妹妹来咱家玩，刚住了2天，你就趁我不在给人撵回老家去了，干他是人事吗？那本来就是他不对呀，他没家还是咋的？一个外人，你俩来咱家干什么？咱俩还没结婚呢吧？你告诉我，你跟我妹妹谁是外人？你的妹妹天天在家白吃白喝，你还给她买手机买电脑，你给我花了那么多钱吗？不是我给你花的还少吗？我那6张信用卡不都是被你刷爆的吗？你天天不是跟姐妹出去喝酒蹦迪，就是出去做美容，你还想让我怎么样？你是男的，我是女的，你给我花点钱，你有什么不乐意的呀？女生，你还是要点脸吧，男生没义务一直养着你吧？就因为这点钱分手，你至于吗？你真以为我是因为钱跟你分的手？咱俩在一起2年了，你上回1天班吗？天天在家一躺就知道混吃等死，我凭什么要一直养着你？不是男主外女主内有什么不对的？我这是帮你分担压力，你还不领情？你别把自己说那么伟大行吗？我要找的是能陪我一起努力奋斗的人，而不是一味索取之道、坐享其成的你。不是还有，我告诉你，你别把自己想的那么重要，跟生我养我的家人比，你什么都不是。赵雷，滚！云涛，你躲着我，你几个意思啊？你有没有事儿？你没事别耽误我妈送菜去。喜欢送菜是吧？让你送！你又在这发什么疯？我刚买双鞋花1万多，没钱了，你给我转点钱。我没钱了。你没吃饭，你不会大点声吗？我说我没钱了，我没钱了，你听明白了吗？男生你先别激动，女生找你好久了，有什么问题还是先好好聊一聊吧。可
可以说说为什么不想见女生吗？没什么好说的，咱俩分手吧。马云涛，我给你脸了是吧？你敢跟我提分手？你不要脸，我还要脸呢！你非得让我把你干的事儿都说出来是吗？我干什么了？我什么也没干啊。对你什么也没干。冯静茹，我辛辛苦苦1个月挣的钱还没有你一双鞋贵。咱俩出去和你朋友他们吃饭，你从来都只管我叫哥，我就那么拿不出手是吗？那我不是怕你，怕什么？怕我川菜赌出去给你丢人，还是怕他们知道我是你男朋友？我可没这么说过。1周7天，你有6天都是后半夜回家。我让你找个工作，你跟我说你这个年龄段就应该多玩玩。冯静茹，你多大了？你把自己当3岁小孩是吗？那怎么了？我才25岁，我享受生活，怎么了？我有什么错吗？对你没错，那钱你花了也就花了。那我问问你，我妈那么大岁数了，你凭什么说撵她走就撵她走？你还是个人吗？你妈不就是应该住在农村吗？我怕她在城里住不习惯，我这么做都是为了她好，你还不领情？为她好，我妈大老远跑过来看咱俩，怕外卖不干净，特意起大早去找事给咱俩买菜做饭。你可倒好，在饭桌上就摔筷子，当着她的面把菜全倒了，你的羊血让狗吃了。你妈做的饭能吃吗？不是糊了就是咸了，我倒了怎么了？你在家就这么对你爸你妈是吗？你有家教吗？你有教养吗？你别跟我说那些没有用的，我爸我妈都不管我，那你凭什么管我？我就问你今天能不能给我转钱？女生你还是要点脸吧，男生没有义务一直养着你吧。你跟我谈恋爱不就是应该无条件对我好吗？这有什么问题吗？没什么问题，谁愿意当这个冤大头谁就去当吧。咱们2个分手。我告诉你马云涛，今儿你跟我提分手，你可别后悔，以后你可什么都图不了我了。我图你什么？图你有钱你有吗？图你浪漫你懂吗？图你让我患得患失，图你让我受尽委屈，还是让我泪流满面啊？我没有。平时怎么对我都可以接受，但是冯静茹，我告诉你，我的家人就是我的底线，你碰一下都不行。滚！可惜事情都没有如梦，如同平行的你怎会在乎我？海龙，我让你给我买的包呢？没买。没买？你有钱给自己买水果，你没钱给我买的包啊？不是我花我自己钱给我自己买东西，有问题吗？不给我买是吧？我让你吃。不是你有病啊！我告诉你，赶紧去把那个包给我买了，不然咱俩就是分手。那就分。两位先冷静冷静，咱还是好好聊一下吧。能说说发生了什么吗？昨天我去商场买包，人家柜姐给我介绍半天了，结果她说不买就不买，扭头就走。你知不知道我当时多没有面子啊？我哪条规定说是了就一定要买的？这说你有没有面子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我告诉你，现在立刻拿钱去给我买单，我不想成为别人眼里笑话。不想成为笑话是吧？那你就自己去买呀。不是你还是不是个男人？就这么点要求你都满足不了我？我怎么就不是个男人了？你仔细算算，咱俩在一起之后，我满足过你多少次？就这一次没满足你，我就不是个男人了。那你就别在这跟我废话，赶紧去给我买。你把我当提款机了是吗？几万块钱的包，你说要必须得要，我连考虑一下都不行吗？你就5万块钱嘛，你要考虑这么久吗？你当老实钱大风刮来的呀！我养车养房养父母，还要养你这个闲人。今天你张嘴就要5万块钱，老子该你的呀！这不都是你应该的吗？你连这点钱都没有，我凭什么跟你在一起啊？我就是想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就你一个农村出来的，离开我你还能找谁呀？不是农村出来的怎么了？你现在吃的穿的用的，哪个不是我这个农村人给你买的？你别在这跟我说这些没有用的，我就问你这包能不能给我买？我再说最后一遍，买不了。就因为一个包你要跟我翻脸是吧？当你3番5次跟我提这些过分的要求的时候，咱俩的感情就已经走下坡路了，咱俩分手吧。我已经给过你机会了，你别给脸不要脸。机会，老子不稀罕。就你这种嫌贫爱富的女人，趁早滚远点儿。你怎么说话呢？对了，下次找男人的时候，先看看自己几斤几两，光想着空手套白狼，别白日做梦了。李海龙，也许我用哭泣为故事收场作曲，你又何不用我上来暗示层里？亲爱的，你别生气了，我给你买了你最喜欢吃的。不是你什么意思啊？我都已经在找你和好了，你差不多得了。想和好是吧？行，你现在当着我的面把他所有联系方式都删掉。我要是不删呢？那就给我滚！两位先冷静冷静吧，咱们换个地方好好聊一下。能说一下为什么分手吗？他做的那点破事儿，我都不好意思放明面上说。不是我做什么了呀？行，你不要脸是吧？上周天我值夜班不在家，他领一大帮人到家头来玩，其中有4个男的，算是她闺蜜和她才2个女的，还一起住家里了。你
把我当什么了？你成天不在家，我叫几个朋友来家里玩有什么问题吗？你不陪我，还不允许别人来陪我了。朋友，你真当我不知道你前男友在里边吗？我都跟你解释过了，他们就是来家里玩。再说了，我闺蜜，咱又不能发生什么。那你告诉我，有哪个男的能受了自己女朋友跟他前男友在一起玩啊？你就不能大度一点吗？我还不够大度是吗？咱俩在一起的时候，你每天跟我说的最多的话就是让我给你再买个包，给你再拿点钱，我就差包那点存款全给你了。男人赚钱不是天经地义的吗？再说了，就你赚点钱，够谁花呀？你说这话丧良心不？咱俩在一起，房租是我交的，日常开销是我花的，你还想要我怎么样啊？别人家男朋友都是给女朋友买车买房的，我每个月就是花你点钱买几件衣服，你就抠抠搜搜的，你有意思吗你？别人家男朋友好你就找别人去啊！你给我喊什么？我每天上班那么累，你有问过我一句累不累吗？我对你好可以，但你别把我对你的好当做理所应当，我不欠你的。你别跟我说那没有用的，我就问你今天能不能跟我和好？雨生，咱还是要点脸吧。既然心里装着别人，咱就别招惹男生了。张毅，我跟了你2年，现在因为这点事儿你就要跟我分手是吗？当你跟我在一起，又和你前男友纠缠不清的时候，咱俩这段感情已经画上句号了。那你当初口口声声说爱我就不算数了是吗？我当初是喜欢你，但是你找我除了要钱就是买包，每次生气了都是我去找你去哄你。你不喜欢一个人，你能不能放过他呀？我不管，我不说分手就不许分手。我告诉你，我受够了，咱俩分手，你听明白了吗？轻言许我用哭泣为故事收藏作曲，你又何苦用我伤来暗示疼你？亲爱的，你别生气了，我给你剥了你最爱吃的柚子。谁吃你这破玩意儿啊？我问你，有管你要的包呢？我这不没发工资吗？我发了肯定给你买。行，那我问你，你昨天为什么花我卡里的钱啊？我工资都在你卡里呢，所以我昨天就走了一下你的卡。不是你一个大男生，你花我的钱，我问你这钱干什么用了？我给同事买2瓶水也需要通知你是吗？什么态度啊？我问你，你这个水是不是给女生买的？是有女生，都是一组的，3个男生2个女生。我就知道有女生，我真是无语了。你为什么非得当那中央空调呢？一个男领导给2个女下属买水，你什么意思啊？都是新进组的，我真不熟。不熟也不行，是女生就是不行。你就是看人家长得好看，然后想趁机加个微信。过2天你是不是还想请人看电影啊？你要是不理解我买水这个举动，你可以问问别人，这个水我该不该买？明明是你先讨好人家女生给人家买水，现在你把责任都推到我身上，我告诉你，你还有完没完？行啊，现在为了2个女生来凶我是吧？行，咱俩分手吧。女生，你别太激动，这点事儿不至于分手吧？哥，你不用理他，他这样我已经习惯了。我俩在一起1年多了，稍微有点不顺心就跟我提分手，但凡跟别的女生有关系，就劈头盖脸给我一顿骂。不想让我骂你也行啊，那你现在当着我的面把你那些女同事微信都删了，我就原谅你。我觉得我该删的是你吧？不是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意思，我每天工作忙得要死，但你从来就没有站在我的角度替我考虑过一件事情，都是我在考虑你的情绪。还有，你说你要管家里的钱，你现在敢不敢告诉我，我给你转的工资还有多少？不是，你老提钱的事干嘛？我一个女生我能花多少钱？我是爱你，但你不要把我对你的爱当做无止境闹和作的筹码。你不是觉得我不够爱你？行，我给你3天时间，把你的东西从我家里搬走。你差不多得了，我已经给你台阶下了，今天就先不跟你分手了。这台阶真不用你给，就你现在这样，不配得到我的爱。哎呦，错了还起开！你出现有画面是错觉，它让我迷失在荒野。我都和你说了，那钱我借给我兄弟了，他爸生病了，这钱我必须得借。我妈过生日，我让你给她买礼物，你都不买，你把钱借给你兄弟，你什么意思啊你？你妈过生日我没给她转1000块钱吗？啊，你还要我怎么样？你真拿我家当要饭的了？你要是逃避买车这事儿，你就直接说，整得好像我家逼你买一样。我都和你说了，这钱我借给我兄弟家治病了。再说这车咱俩不都看完了吗？钱还回来肯定就去买了。那谁知道这钱什么时候还呢？他要是3、4年再还，我还得等他3、4年吗？你现在赶紧去把钱给我要回来。你能不能别无理取闹了？当初你妈跟我说，许你要车要房，房我已经买完了，车也马上就买了。前2天你妈跟我说什么？车买回来必须记你弟名，这还没结婚呢，你把我当什么了？你现在学会跟我算账了是吧？行，这事你要是不买，咱婚也别结了。你能不能别有事没事就拿这个威胁我？行，我退一步，车写你弟名，贷款咱俩一起还。一起还？凭什么让我还呀？咱俩结婚，我让你给我弟买辆车就这么困难吗？哎，你的80多平米的房子我就不说什么了，而且我已经跟我家里说好了，这车你必须得买，而且是全款。你凭什么替我做决定啊？我平时对你弟不薄吧？前2天他过生日，我刚给他买完一部手机。反正我跟你说，这车如果写他名，我1分钱都不要。这点钱你都舍不得，我今天就告诉你了。
了，这车你买也得买，不买也得买，要不然咱这婚就别结了。那就不结。你连个工作都没有，整天在家那么一躺，张嘴闭嘴就要钱。那我那钱都是大风刮来的，就因为一台破车，你到我公司闹的是天翻地覆，我连工作差点都丢了。还有，我凭什么买台车写你弟名啊？他又不是我儿子。那以后他要结婚，我还要给他买套新房呗？不是你给你妈转1000块钱过生日还嫌少，他是不是没几万块钱过不了生日啊？为了给他儿子买台车，让他姑爷掏钱，把这如意算盘都打到我脸上来了。还有，我爸妈养我这么大，不是为了给你家置办家产的，不是不结婚了吗？那就分手。都没有如梦，如同变心的你，怎会在乎我？为何？我们分手吧。怎么又莫名其妙说分手？每次都要在大街上无理取闹吗？我无理取闹，你自己买的快递还要我给你去取，你就不能体谅我吗？我不体谅你，我们两个在一起这么久了，你有体谅过我吗？你懂我吗？你永远都是那么自私，只考虑你自己。你有考虑过我们之间的感情吗？对，我没考虑过，那我们分手啊。你们先冷静一下，要不我们换个地方聊一下吧。男生，你为什么说女生不了解你啊？我们在一起3年了，次次都让我迁就她，每次我只要犯一点小错就抓着我不放，一点小事能追着我说一天。你现在连我说你几句你都受不了了吗？没有人天生是满分的，我也会犯错。可是你想一想，你每次犯错的时候我是怎么做的？为什么你就不能做出一点退让呢？你之前什么事都跟我说，一下班就联系我，一有消息就第一时间跟我说，那现在呢？那你还想让我怎么样？我把所有的工作压力都丢给你，我要告诉你，我马上就要被公司辞退了，没有工作了。说这些让你体谅我吗？我是个男生，我应该撑起这个家，而不是说把这些事儿都带给你。那你这件事你为什么不跟我讲呢？你工作不顺心可以跟我说呀。我没什么好跟你说。那你这是想好好处的态度吗？到底还爱不爱我了？可能我们再也找不回当初开心的感觉了吗？我知道这段时间我也有做的不对的地方，我们还是先分开，让彼此冷静一下吧。说抱歉，何来亏欠？我刚给就把心碎，镜头前面是从前的我们。不是都分手了吗？你还来找我干什么？也没什么，就是想起咱俩刚在一起的时候，大冬天的，我想吃糖葫芦，你走了好几公里去给我买，我怕它太硬，还给它放进羽绒服里，结果拿出来的时候，糖粘的哪都是。是啊，当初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那么傻，就把它放衣服里边，太傻了。对呀，那是我吃过最甜的糖葫芦了。我们还能回去吗？不去了。的确是我在感情中不太体谅你，也不太体谅你在工作中的不顺心。那你什么事都不跟我说，我都不知道我要怎么做才能让你满意了。我其实一直都有在关心你，你不是一到冬天就经常手脚冰凉吗？这个快递其实就是买给你的。亲爱的，等我们回家了。那以后再生气的话，你也不能跟我说那种分手的傻话。